咱三个阿头来祈祷。主，感谢你的恩典，阮自入伫你的面前，拢总是出伫你的恩典，拢总是出伫你的拣选。因为主，你知阮的本质不过是土粉，你也知伫阮内面无有一项好。阮日子要来照主你的旨意来行，总是阮肉体常常赢了阮。阮伫遮要来讲，主啊，求你帮助阮。主，求你赏赐活命圣神的律，帮助阮，互阮倚靠你圣神的能力，靠着耶稣基督的权柄，倚靠圣神的能力来赢过阮内面的歹。愿主你的神帮助阮。今日早起，阮伫你的恩典内面，阮来敬拜，阮来学乐，来就近你，来听听你的教示，来受你的引带。阮搁一遍将学乐感谢归互你。安尼祈祷感谢恳求，拢总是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。你兄弟大家平安。伫咱中会的指派，我来担任咱树林教会小会议长。今日早起真实的，因为我有了感冒，所以我即摆的声音算袂歹啊。感谢主。伫咱的侍奉中间，常常会经历即款的代志，就是那软弱的事，那愈是咱来经历上帝恩典的事，就是咱会感觉讲，若安尼来要来做主的工，若身体有软弱，还是袂拄好，事业若袂拄好，若做主的工，要来传福音，就敢若较无方便。因为学业的关系，咱检测会感觉讲真侪时阵是方便的，总是有时是无方便的。但是主帮助咱，互咱看见着讲，无论伫啥物时阵，咱拢着传道理。伫提摩太后书第4章第20节安尼讲，着传道理，无论得时不得时，着全无以用百般的宽容、教示来责备、警戒、劝勉。着传道理，无论得时不得时。咱感谢主。有时咱的身体可能较无遐尼拄好，有时咱的家庭经济嘛无遐尼拄好，会有人感觉讲，咱都要用较侪时间来去拍拼。咱的身体若无遐尼拄好时，咱会感觉讲，咱应该休困，毋通阁做。总是有一件事，甲你的身体、甲你的家庭经济、甲你的学业，是毋是会拄好无关系。无论啥物时阵，咱的主拢来吩咐咱，着传道理，无论得时不得时，愿主帮助咱。因为咱拢是倚靠主的恩典来做主的工。伫中间，我相信上帝伊会引带咱伫即真侪时阵来领受上一个大的快乐。对我本人来讲，我来信耶稣，我来献身来做牧师。我相信这拢有上帝恩典伫我的身上。伫我个人的感受内面，伫我个人的成长历程，特别是做基督徒成长历程，我有一段时间非常的火热，伫教会还是伫学生团体中间。我家己感觉讲，我迄当阵哪会遐尼火热？总是好景不长。当我去读新人院，当我开始做传道书的时阵，
煞较无遐火热。其实毋是我无爱遐尼火热。当我读大学的时阵，我伫住宿舍，我伫学校中间，我参加真侪活动，拢总是学生团体的活动。我参加教会团体、教会礼拜，我搁参加学校的团体、学校的聚会、学校的活动、学校的追求，搁去参加另外一间教会的祈祷会。我捌有一个学期，我大三有一学期，我甲算算，一学期差不多4个月，较加啦，差不多120天，4个月算120天好啦。我发现我聚会108届，我甲算算，一学期哦，我将我有参加的聚会拢甲算算，108届。我伫学生宿舍中间。我常常引带人去来教会，我印象真深。有时阮咧去盥洗室去洗喙、洗面，边仔嘛来一个伫洗喙，两个就开始开讲，讲咧，洗喙洗了，佮继续讲。迄礼拜伊缀我去教会参加团契，安尼真火热。我家己嘛感觉我真火热，总是做传道书了，煞感觉开始较无火热，我感觉真奇怪。我带信主的人，我学生时代带信主的人，比我传道书前3年较济，真奇怪。我家己嘛真恶里想想，到底发生啥物代志？真侪代志，互咱感觉讲这个代志发生伫我身上，这个代志临到，互我较无落传道理，互我累积，互我艰苦。我相信你的亲人中间有人做传道者的，你就会知影讲，传道书的前3年是真重要，传道书的前3年真侪拢夭折。总是伫咧中间，感谢主，上帝恩典，互我继续行过来，渐渐来恢复我传福音的心志。真恶理想象，一个传教者要有上帝来恢复伊传福音的心志，而且是开始做传教者了，一开始前3年，强要火花去，到了第4年、第5年、第6年，渐渐搁恢复迄个传福音的热情。总是我读圣经祈祷无减少啦，但是传福音的热情，讲实在，伫家庭、伫教会压力，伫侪代志中间。毋知要安怎去面对的中间，我就感觉我传福音的热情，确实来减少，确实来冷却。到了第5年、第4、第5、第6，渐渐，主过来恢复我传福音的热情。渐渐，我过来想我要传福音，我是安怎要传福音？我过来想我要传福音的内容是啥物？我过来想我传福音的动力是啥物？我过来想我传福音要做到什么程度？渐渐，我搁认捌到圣经甲咱讲，无论得时不得时，都要务要传道，无论得时不得时，就传道理。愿主帮助咱，这是主互咱的。算是命令，也是主这个命令，我感觉是一个听的命令。因为主看念侪也未信耶稣，特别伫忧伤、痛悔、艰苦中间的侪百姓，愿主引带咱，侪人即出艰苦的中间，伫黑暗中间，咱求主引带咱。
来领受伊的心伫咱的内底，看到一切艰苦、忧伤、忧闷的人，活伫黑暗内面的人，活伫怨恨内面的人，活伫困苦病痛、受病痛，掠掉伊感觉家己无愿望的人，活伫一个互经济来甲伊压制掉的，感觉讲我来死死就好了。会遮的人，愿主带领咱。当咱看到遮的人的时阵，求主引导咱来领受主耶稣心做心。咱伫主面前，咱来求主引导咱。伫今仔日的圣经中间，伫马太福音第28章，伫遮所讲到，这是耶稣上落尾要上天的时，伊将伊学生拢叫来，对因讲话，对因讲：天顶地下权已经拢总互我，所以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我的学生，甲因行洗礼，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。既然我所有命令恁的，着教示因遵守。搁我日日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，愿主帮助咱。我搁来甲伊重读一遍的时，即个意思就是讲，即个大使命是全部是安尼，对18节到20节全部是安尼。对耶稣讲，所有的权已经拢互我，这大使命开始。到了20节的上尾一句，搁我日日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，这嘛是大使命一部分。一般人咧讲大使命，一般人通常只有局限伫，所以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我的学生，做耶稣的学生，奉爸囝圣神的名甲因行洗礼。啊，咱的大使命就是安尼。一般的人拢咧，一般咱咧讲拢是安尼，就是去传福音就对啊嘛，就是安怎啊，互伊洗礼，啊，少年人安怎讲，搞定收工。洗礼煞吼，我的工作任务完成。只有洗礼完，任务到完成，无完成。大使命毋是只有安尼。特别咱将人来带人来信耶稣，一般人拢会感觉啊，我着足努力，带我一个同事来信耶稣啊，啊，伊也洗礼啊，啊，我任务完成啊，牧师，我任务完成啊，上帝啊。我对你有交代啊！总是咱需要看见一件事。我常常感觉讲，咱引带人来信耶稣，只有洗礼煞遐未结束。咱来甲伊引带，不如引带咱的亲人、咱的同事、咱的朋友来信耶稣来洗礼啊！袂当安尼紧就放手，爱继续甲伊关心引带伊来做门徒、做学生。将耶稣所教示咱的即本圣经所讲的，继续来甲伊教示，继续来引带伊，互伊认捌圣经，照主的话去行。直到即个人会晓主动来寻慕主，主动对伊的身体自发的来追求，寻慕要来祈祷亲近主。羡慕要来读圣经，羡慕要来聚会，安尼咱才会渐渐会使讲，咱即个人的因带渐渐放手。但是安尼嘛，大使命嘛毋到遮煞。咱安尼做，主讲，主着要甲咱同在，嘛要甲咱所引带人同在，直到世间的落尾。遮大使命耶稣所讲遮部分。袂当欠一部分，袂当讲啊！我着来带人来信耶稣，安尼就好啊。其他的吼，什物读圣经啦、查经啦、祈祷会啦，吼，带伊教伊祈祷，含伊做伙祈祷，带伊去传福音，甲含伊做伙去传福音，遮拢，遮毋免啦。我著带伊甲信耶稣，安尼就结束啊。是咱兄弟，咱互相来勉励。传福音这件事，咱需要倒来到大使命这个步，这是全套的是安尼。
当然是整个教会拢会配合伫即个部分。无毋对，有的人讲我的温数是传福音的，所以我较无重视这个，其他交别人做就好啊。无毋对啦，有的人温数较偏向传福音，有的人的温数是偏向是较真理的教是教师教书形态。总是咱有缘着伫这中间来看起着讲，无论对咱个人来讲，无论对咱教会来讲，咱拢需要互大使命是完整的。对第一部分到第四部分，咱有四部曲，我甲伊叫做这个叫做大使命的四部曲。第一部曲就是耶稣讲，天顶第一个关已经隆重互我，这是第一部分，第一部曲。第二部分呢，就是19、10所讲，所以恁着去，互招万百姓来做学生。甲因行洗礼，互因归伫爸囝圣神里面，而且嘛是讲到着做学生，毋是只有做一个信徒尔，是做学生。中文讲门徒，不只是信徒，信徒甲门徒，信徒甲学生的差别在伫对。我用我家己的标准啦吼，较主观，我要来讲我家己的标准，无拄拄是安尼啦。但是，来互咱做参考。我感觉一个学生，一个做耶稣的门徒，读圣经一礼拜，逐工拢爱读，这是我的标准。我认为要做耶稣的门徒，逐工拢爱祈祷。搁一项会较得罪大家，做耶稣学生一礼拜袂使甲聚会一届，袂使甲做主一礼拜，爱搁其他的聚会。追求，我认为是，这是我个人主观的标准。原主锻炼咱，这甲咱来互相来调节，互相来勉励。因为耶稣是爱咱做门徒，做学生。学生就常常困读圣经，常常操练祈祷，常常来亲近主，常常伫主的内面，伫主耶稣的同在中间，照主的教示来行。愿主引带咱，主的学生当然这是我个人的标准，这无啥物。一定是安尼，总是我相信讲，做人因的经验拢是安尼。大使命的第三部曲，第三部分就是，既然我所命令恁的，就教示因遵守。这个部分其实就是做学生嘛，做运动。所以对咱来讲，咱来教会做礼拜，咱参加小组，参加团契。无论什么时阵，咱来读圣经、听圣经、教圣经，互人教圣经，嘛教人圣经，这是大使命的一部分。这部分也无，咱的大使命就欠一部分。咱敢若带人来信仰所洗礼了，安尼是无够。大家拢知影这个道理，但是咱搁要搁讲，常常讲，逐年讲。常常来勉励，佮照呢去行，这是咱伫教会中间，希望这段经节，大家毋知听过几摆，总是主有缘，希望伊的儿女常常伫这个部分互相勉励。佮第四部分就是，佮我日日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，上帝甲咱伫地，耶稣与我们同在。这是非常要紧的一部分，我个人感觉这足重要，因为对咱来讲，耶稣的同在是咱活命最大的帮赞。我要搁对头过来讲，这四个部分，我来讲第一部分第一部曲就是
耶稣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已经予伊，这是第一部分。第二部分就是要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，甲因行洗礼，这是第二部分。第三部分就是，既然我所教示恁的，所有命令恁的，就教示因遵守，这是第三部分，第三部曲。第四部分就是，日日甲咱耶稣要日日甲咱伫地到世间的路尾，这是第四部曲。第四部分，这四个部分咱袂当欠缺一部分。愿主帮助咱，我相信上帝要用伊家己的真理来带领咱。这个话，这四个部分，也是咱基督徒活命非常要紧的四个部分，四个部分。耶稣伫第一部分讲，所有的权拢已经予伊，这是一个咱传福音的前提、前提。因为对咱来讲，咱是安怎会因为会去传福音？因为伊的权，耶稣的权已经赏赐予咱。我常常感觉一件事，咱去传福音，需要去看起着耶稣的权柄何等大的能力。特别伫咱的台湾一个拜拜的环境内面，真侪人来信耶稣，毋是迄个关键点，毋是因为你甲伊讲偌济道理，当然一定爱甲伊讲真理，一定爱讲人生的道理，一定爱甲伊讲咱活伫黑暗中间，圣经讲互伊听。但是伊迄个转变过来，迄个关键常常是因为伊看到耶稣基督的转变。我要来讲一个故事吼，我相信咱无共款的教会，无共款的传福音的故事，这拢足趣味啦。啊，这个故事阮教会毋来听我讲几届啊，我想这个真有意思。阮教会有一个老兄弟，即马过身啊，80几岁，伊是80几岁来洗礼，80几岁过身。对于洗礼到伊过身大概3年外，伊是安怎来信耶稣的？伊其实伊的儿女，甲伊传福音已经30-40年的久，30-40年的时间。伊的儿女真早就拢足几落个拢已经信耶稣啊！伊即个老爸爸来甲伊传福音，甲伊讲：爸爸，你着来信耶稣。啊，总是一直无有具体的回应，总是到了一个到了80几岁。我要搁讲，因为因的背景是因为真深的拜拜的传统。伊的即个老兄弟的阿嬷是先生嘛，我听讲是伫庙内底做先生嘛，会当收惊吼之类的安尼吼。若迄个因的生命来甲伊附身的时阵，佫会飞檐走壁安尼吼，有轻功啊共款爬起哩到迄个厝顶安尼，跳起哩佫跳落来呢，一个乌巴桑吼足厉害安尼。总是即个孙，就是我讲即个，我甲伊洗礼即个乌里桑吼。因一真深的即个咱拜拜的传统内面，讲遮久的伊就是毋来信耶稣，伊嘛讲真好真好，就是无来信。到了伊后来80几岁，因为伊心脏无好，伊到振兴医院开刀，开刀煞，迄个手术，迄个迄个开足长的刀啦吼，足长，我甲伊讲足长的安尼啊。总是迄当阵我毋捌伊，我嘛无去遐探访，因为伊伫手术了出来伫即个加护病房，伫加护病房的中间，伊倒伫遐，因为亲人也袂当入去甲顾，伊伫遐忽然间伊看见着讲伊边仔来一个吼，伊家己讲台语讲叫做浮尸啦，来浮尸因啊，中文浮尸来一个，当然是异象，因为伊的目睭其实是看袂着。伊的目睭敢若看会着光甲影尔，面拢看袂着。但是伊看见着伊边仔来一个浮尸，倒伫伊边仔。照因拜拜，伊讲因会晓毋知安怎念的，因的即个神就会来啦。因所拜隔壁因的庙隔壁庙的神就会来。伊着怎用即个法术甲伊念就是呼调因的一拜神来，甲即个浮尸交涉。总是拢失败，浮尸毋走就是毋走。
伊无一点仔办法都无。后来，伊伫即个当然伊看袂着嘛，伊后来竟然看到讲一个牧师，佢应该是穿牧师服啦。一个牧师行入来，甲即个仆士交涉，交涉了，仆士怎走去？哦，爱即个故事吼，因的亲人伫探访时间入去，伊就随讲互因这囝儿孙听。伊这囝儿孙就甲伊问讲吼，因为这囝儿孙已经嘛捌一足侪牧师的啦吼，嘛捌伫为你讲话吼，就甲伊讲啊是某咪牧师，伊讲毋是，对大牧师一直甲伊问甲小牧师，拢总毋是啦吼。到尾吼，因就甲我讲啊，无来问看觅，因为因两三个亲人伫德维亚教会做礼拜，因就甲问讲啊，无讲德维亚教会迄个曾牧师啦。即个乌里山讲啊是啦，就是伊啦。目睭看袂着，我毋捌看过伊，伊嘛毋捌看过我。啊，即声故事即摆讲到遮，因怎来找我讲？阮爸爸讲看到你来，入去个病房去甲护士交涉。我听后说，我问我哪有即款故事啊呢？我就讲啊，无好啦，无来甲探访好啦。因着土味就去甲探访。啊，当然要探访进前是为记得主啊，求你帮助伊啦，奉耶稣基督名捆绑伊身上遐个魔鬼啦，袂使去安怎啦？啊，就入去甲探访，伫振兴医院，讲3分钟的话尔，讲哦，你啥？啊，无咱来信耶稣好啦。好啊，啊，真正着该带伊各自祈祷，啊，着信耶稣。到迄礼拜日，因的亲人来阮教会，过来做了就讲，牧师呢，你奇妙，啊，着信耶稣，我嘛毋知影。啊，毋是我祈祷来啊！我头底毋捌为着恁爸爸祈祷。人是祈祷30-40年，佮足侪牧师去来关心去。哦，这少年的吼啊，临门一脚讲3分钟，啊，着信耶稣，袂说所有的功劳拢是我咧，无迄落代志啦。一个人要信耶稣是经着遐尼侪人关心甲带导，临门一脚。但是迄个关键，即个乌迪山伊来信耶稣，啊，着是耶稣靠迄较厉害。人伊着牧师就代表耶稣，所以伊就来信耶稣。啊，过一个月，伊出院啊，差两三礼拜出院。啊，过一个月，伊就洗礼了，因到伫因厝里，将迄偶像100多年的偶像甲拆掉。我想吼，伫这中间，耶稣基督的官兵，咱无法度用3言2语就甲讲了。但是对咱的环境中间，耶稣的官兵圣神的能力。实在是真要紧。咱求主锻炼咱更较侪人脉，即个耶稣基督的官兵甲圣神的能力，伫咱的传福音中间相当的要紧。咱讲袂尽啦吼，总是这个故事，我是感觉讲，对咱来讲会帮助咱。即个大使命的第2部分，我想免去讲啊。咱大部分拢是讲这，第3部分咱嘛免去讲啊，就是将真理教互人知。咱嘛着学真理，继续伫学习真理，嘛继续伫教示人真理伫中间。这是大使命相当要紧一部分。伫到咱讲完全，咱着要记住啊。愿主帮助咱。到第4部分，就是各我日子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路尾，咱求主锻炼。主甲咱的同在吼，这个部分是足歹分。足歹讲的一个部分，很难分享的一个部分。但是我相信，真侪人拢在追求这部分，只是讲袂出来。我听起咱做礼拜进前有一个音乐，安静的音乐。其实我个人是足爱这款灵修默想。我个人真爱安尼听音乐、灵修默想，等候神、亲近主。啊，我嘛足爱敬拜赞美。我当然是伫咱的礼拜，即款礼拜大汉。我细汉就长了到会大，总是咱需要将亲近主、听候主，得到主甲咱同在，即个部分，甲伊具体，才做咱生活最要紧一部分。亲近主、听候主，用咱长了到会讲着轻调伫主。亲近主，主甲咱同在，主的同在，就咱亲像足具体安尼。它不是卖甲当作抽象，是一个具体。即摆主甲我同在，人讲主安怎甲你同，主甲我同在。我即摆讲主甲我同在，足好诶。
我相信咱做礼拜真正要放遐迄个圣乐，我感觉是足好诶，帮助咱亲近主来做礼拜。咱长老教会实在需要伫即款诶亲近主来加强，特别伫咱出去礼拜堂坐公车、坐捷运，咱啥物代志拢袂当做，敢毋是？敢会当伫遐口罩挂咧，面暗咧，安尼啥物代志拢袂当做，等公车、等捷运来，敢毋是？伫迄中间上好做上好一件代志是啥物？当然有人讲我伫遐背圣经嘛真好。伫遐等公车、等捷运，坐伫公车内面、捷运内面，安尼手举咧坐车，上好一件代志，我感觉就是亲近主，听候主，主的同在临到咱。咱嘛歹势将圣经摕出来读，敢毋是？伫迄个捷运啊，圣经遮大本着，摕出来读，逐个拢甲你看，你咧读啥？啊嘛歹势伫遐大声祈祷啊，敢毋是？嘛歹势伫遐吟诗啊，咱安静嘛，亲近主。讲咱的心内戴口罩，戴口罩安尼挂咧，当然咱祈祷人听袂着，咱轻轻啊祈祷讲主啊，我需要你，求你帮助阮，求你帮助我，来甲我同在，我即马需要你。主啊，我的心内孤单，我需要你。主啊，我的心内感觉足艰苦，我需要你帮助我。啊，若主的平安入来，感觉足好足好安尼。啊，主的喜乐入来，感觉足好足好安尼。即个部分咱家具体化，总是真心实哦。即个部分是大使命的第4部分，欠了即部分，我感觉讲咱的大使命欠了一个足大角的一部分。愿主帮助咱。我相信时间的关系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无法度来分享。总是求主引带咱伫咱的生活中间，咱更较侪来领受，更较侪照主的教示去行。我相信主要引带咱行伫下伫心意的道路。咱压头来祈祷，感谢主，你的恩典，互阮来就近你，来亲近你，照你的教示去行。愿主帮助阮。互阮伫你的大使命来回应你的呼召，祈祷感谢恳求，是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免。